中增加蛮多之后，那就有很严重的打呼，浅眠的时候会突然被自己一声很大声的打呼吵起来。那来民安诊所做完，目前是刚1个月左右的时间，第4周那个症状都很轻微了，口腔打开来都还蛮通畅的，鼻塞也都很轻微。那现在睡觉已经有比较可以一觉到天亮的感觉。